的是哪一户？你俩就想整点鱼，整点鱼。没要整那个海过来整，你别话多哎，好不容易捞点鱼，我在干位这儿喝肉，你们是人家啥，你们赚啥还跑啥？哼，有劲啊！而且好吃不好给你吃，你有勇气啊！那就整这鱼吃不干，让这弄点鱼，你后面还一盘。来嘛，你以为下雨天不安逸哦？这是啥子啊？啊？这啥子？到处都是的。有些人没事。哎呀，看到没有？一别别，全是的。这些现在就只要多多的了。就说在农村，你要缺吃的哇！来看到地门一别别，来跟着走。哎，对喽，我也真的没事。这块东西吃是好吃，洗就那点去了啊，起码干2个小时。好，终于洗完，开整。早地泡的沙海椒，这块就是要刷刷老老又麻又老才好吃。沙海椒，来找找。西瓜撒油，看看小火烧香，韭菜小火，黄瓜小火。叶包、味精、鸡精，大事起锅。开放，来碗。这个小饭瓜实得很。开过来。哎，你光靠你们写那书，你八个字。你们这自己不好不？我们3辈子。